空调外机漏水是怎么回事？像这种情况啊特别多，一般的发生在冬天，但是不一定是坏了。现在我来告诉大家是什么原因。刚刚看到这个空调漏水的位置大概在这个方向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里面，看到吧？里面有个洞，那说明这个水是手中的洞漏下去的。不过我们可以发现，这个空调外机都有洞，有的一个，有的有好几个。哎，这里有一台海信空调，像这个空调啊，不怎么打广告，很多人不太了解啊。其实它各方面都做得挺优秀。大家都知道，变频空调又省电又舒适，国内第一台变频空调就是海信生产的，老品牌了，质量很不错。那为什么空调冬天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因为夏天我们开的是制冷，这里面吹的是冷气，会产生冷凝水，会通过这根排水管排出去，也就是从这个水管排出来了。但是外机是制热的，所以没有冷凝水。但是到冬天了，我们开的是制热，空调吹的是热风，而外机恰恰相反，它变成制冷了，所以说会产生冷凝水，从而从底部漏水下去。所以说冬天我们经常碰到客户说空调外机下面滴水，这属于正常现象啊。但是有的滴水会影响到楼下，这个我们就需要处理了。想解决这种问题有两种方法，第一个就是用这种接头加一根水管，也就是说把这个接头插到空调外机这个洞里面去，就把这个水管插到这个接口上面，用胶带缠一下，就把这个水管插到总的下水道或者引流到别的地方，这样空调外机滴水漏水就通过这根管子排到别的地方去了，只要不影响到楼下就可以了。第二个解决方法就是说，有的空调外机下面没有空间，是放在平台上面的，由于空间比较小，接头加不上去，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就需要使用这种接水盘、积水盘，放在下面，然后上面接根水管，直接排到下水道或者引流到别的地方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所以说，空调下面漏水是正常现象，也可以解决，也可以不解决。现在你们知道了吧？